现在要讲的是第五单元学术报告的文书处理。范例是我在国家图书馆馆刊发表的一篇文章《隐匿在强迫型性格下的妙喻》。好，这是我们看的整篇单篇论文的封面，《隐匿在强迫型性格下的妙喻》。先有一行中文标题，下面就是英文标题 A Lady 妙喻 Behind the Obsessive Compulsive Personality Disorder。 许梅芳，这个是作者，有中文，下面就要英文。我们的英文台湾用的是罗马拼音梅芳绪。再下来是单位，发表的单位，这是龙华科技大学通识教育中心教授。那个时候我是通识教育中心的教授，但现在是文创系的教授。好，我们看一下英文 ：Professor Center of General Education， 龙华 University of Science and Technology。接下来就是摘要 （Abstract）。摘要最主要写的是研究动机、研究方法及研究成果，那我把它融汇在其中。所以妙喻是《红楼梦》中最特殊的人物之一，性格孤僻，爱洁极致的习气，为金陵十二钗麾下彩笔，一个发人深省的女子。本论文尝试从精神医学及其成因去探究妙喻小时成长过程中因体弱多病而出家进大观园，在大观园里成为守着性幻想的变形菩提，至落入悲剧命运的格局。好，从第二行开始，这个是研究方法，最前面的就是研究动机。再来，我这边写的是我们发现妙喻是强迫型性格异常之患者，这个就是研究成果。《红楼梦》作者最难能可贵的是准确地描绘出100-200年以后精神医学临床实验都可以证实的强迫型性格。那么这种女子呢，我们读来呢如清睹文件，古代社会女子当中特殊的遭遇的图像。好，再来就是关键词的撰写 Keywords。关键词最好不要超过6个，同时有中文就会有英文。《红楼梦》The Dreams of the Red Chamber， 精神医学 Psychiatry， 性格异常 Personality Disorder， 妙喻，妙喻。前面需要有一段前言，那比方说，小说之所以感人肺腑者，在于自情自性的人物素描及叙事技巧。人物素描之优劣，单凭作者风骨之所述，肌肤之所立，《红楼梦》作者将金陵十二钗之妙喻塑造成有声有气、如见如闻的一位时代奇女的悲剧是有目共睹的。作者将一位曾有志于仕宫的年少女尼，常年机灵在大观园华府世俗的反差空间当中呢，是以代法修行之名而磨蹭抚养于红楼尘世之间。不难想象作者铺设的人物是人间的异形 Alien 之一。如果是从人类学的角度言之，此乃人类生物性差异所产生之现象，又称为多态现象 Polymorphism， 这实不为奇。而妙喻之所以成为成功的悲剧异形，端赖作者对人物性格的描述及熏染、净化、刺激、提脱四种力量，营造小说之氛围，使读者能入而与之俱化的功力烘托。因此呢，本论文呢，为怕挂一漏万，将就妙喻之体质、行为、语言、容仪及生活环境等探索其性格特质。全文凡分为第一，从体意、气质量表透析癖好；二，过节的强迫型性格异常；三，率性傲物的性情中人；四，结语。至于
笔者所使用的版本是尹翠文西翠文书屋乾隆壬子年木活字本百炼回红楼梦，这是胡天烈手本国家图书馆所馆藏的。好，我们既然分为四大项，所以下面的标题第一个就是从体意气质量表来透析癖好，第二就是过节强迫型的性格异常，第三就是率性傲物的性情中人，第四是结语，再来就是我们必须要写参考文献。好，有关于参考文献的部分，我这边分为是第一个是参考书目，好，第一项，那么先作者、年代、书名，然后再来就是出版地、出版社，第二个是分出来的是中文期刊，一样是作者，然后年代、篇名，然后初刊的刊物，好，再来就是出版地、出版社，第三是外文期刊，第四就是网络资讯。那从网络上先把网络的标题抓出来，再把网站抓出来。注解的部分要额外说明的就是，我们这个注解的目的最主要的不是做解释，而是有需要做说明的时候，那么可以在注解的部分详细的说明。像我们举例这个异形这个部分，此处之异形本指异乎常人之思维模式或者是行为之殊别相的融铸，作者笔者呢借用人类对外星人 alien 的这样的称呼来形容妙喻。不过《红楼梦》第63回当中呢，借由秀烟之口呢说妙喻呢，又称为机人或机灵之人。所谓机人或机灵之人，就跟异形的用法其实是极为相似的。我所谓的注解，我们可以额外做这样的说明。好，这个单元就结束了。